今天聊这个社交啊，其实我是一个不太擅长跟别人打交道的人，因为我不爱喝酒。我其实本来以为不爱喝酒根本算不上什么缺点，直到我加入了这个公司。我见了太多这些同事们之后，喝多了之后那些惨状了，是吧？程璐喝多了之后拉着我，是吧？全文背诵，手把手教你玩脱口秀。而且我本来以为这就是最难堪的了，但最近我发现了一个道理：如果你是一个酒桌上唯一没有喝醉的人，那么很有可能你才是那个最难堪的人。想明白这个道理是第一季脱口秀大会结束庆功宴的时候，我看着他们一个一个的倒下去，烂醉如泥，我清醒的像那个桌上的屈原一样。然后不知道为什么啊，李诞明明已经喝多了，突然站起来对着我：“来，朋友们，来来来来，举杯，来，程璐，别背了，来举杯。”来，然后所有人对着我：“来，我们敬大王一杯。”那是本王职业生涯里最尴尬的时刻。然后那天晚上，李诞就这么搂着我啊，跟我们所有的演员规划了很多脱口秀将来光明前景啊，美好未来。我脑子里就只有七个字儿：挟天子以令诸侯。但是这一点，我跟我爸其实完全不同。他是一个非常擅长跟人交朋友的人，而且他抽烟喝酒两项全能，是我们河北保定地区中老年组有名的交际花。他有一个歪理邪说啊，就是你想，现在社会压力这么大，喝点酒其实没什么，喝酒几乎已经算是最健康的不良嗜好了，除了伤身体全是优点，是吧？迅速拉近你跟陌生人之间的这个距离，而且是越伤身体拉得越近。经常见到酒桌上，是吧，一个肝硬化，一个胆结石，喝到最后开开心心成了肝胆相照的好兄弟。我爸给我推销过他这套理论，我刚来这个公司的时候，我爸说我要传授给你一个职场必胜的小法宝，说完从他的柜子里掏出来一瓶他珍藏多年的老白干。我上网看了，你们公司李总喜欢这个东西。我当时就是哭笑不得嘛，我说你根本不懂我们年轻人，是吧？我们年轻人根本不这样交朋友，我们年轻人不巴结领导，而且就是那玩意儿，他是单总，他不是李总。我后来把这个事儿啊原原本本当笑话讲给过李诞听，他说确实年轻人确实不太这样，但是老白干他是无辜的呀，是吧？叔叔虽然不懂年轻人，但是叔叔懂李总。我很难接受他们酒桌上那种虚假的那种交流的氛围啊，就虚假里又透着真诚，真诚里又透着虚假。我参加过我爸一个酒局，就有一个叔叔突然喝多了，不知道为什么就凑过来，搂着我：“彭博，叔叔今天跟你说几句心里话。”我说：“叔叔，这是我的心，你轻一点好不好？”什么废话这是？我跟你说，叔叔跟你说，你爸这个人，这个，特别好。叔叔跟那无话不谈的好朋友，什么话我都爱跟你爸说。我跟我老婆都没有这么多话说。我当时心情很复杂，我有一种我爸破坏了别人家庭的感觉。我小时候其实不是这样，我小时候其实小时候不懂事嘛，我很崇拜我父亲，我觉得他做什么事都是对的，抽烟喝酒也很酷。小时候他在家里边抽烟，我还给他打掩护，是吧？我妈一回家说：“家里怎么有烟味啊？”我说：“家里没有人抽烟，是早上家里着火了。”还没有人拍灯是吗？项目，你知道小的时候真的不懂事儿，我们很小的时候我还去偷他的烟抽，就是也不敢多偷，几个小朋友一起偷了一根烟，揪成几节分着抽，我分到的还是过滤嘴的那一节，点了五分钟也点不着，看到我的小伙伴呛得死去活来，我说烟也没有什么劲儿啊，我果然是我爸的儿子，但是长大了之后就懂了嘛。长大了之后知道吸烟有害健康，抽烟喝酒都不好，我其实一直在劝我爸戒烟戒酒，我很正经的跟他谈，我说你看我也三十多岁了，我也不抽烟我也不喝酒，我不是活得也挺好的。他说那是因为你有一个好父亲，那是因为你还年轻，你还没有经历过我经历过的那些事情，你没有经历过自己是家族里面唯一一个从农村考到城市来的大学生，你也没有经历过自己高考失败好几次才考上，你没有经历过自己的妻子得重病，你也没有经历过看到自己的父母真的一天一天变老走不动路。你经历过很多事情之后啊，你就会发现这个人生啊有时候是需要抽点烟喝点酒的。我当时也挺触动的，我就问他，我说那你抽烟也
30多年。那最开始到底是因为什么让你开始抽第一根烟的呢？我爸跟我说，就是因为有了你啊。他说他现在已经快60岁了，人家人生中已经没有太多难题需要去克服，需要去跨越了。我说那不挺好的，现在正好一个契机，那要不戒烟了吧。他说不对，好像还有一个问题，还没有抱上孙子。哎呀，你看这个难题我自己也解决不了，好苦闷，我去抽一根烟休息一下。所以现在戒烟已经变成我爸手中一个筹码了。我们两个已经开始博弈了，就是我劝他戒烟，他说那你生孩子了我就戒烟。我说这有什么关系，没有逻辑，对不对？吸烟也坏健康，吸烟相当于慢性自杀，你不知道吗？他说你也知道吸烟也坏健康啊。那你还不抓紧时间要小孩，你就忍心看着爸爸在这儿一天天的不健康下去吗？所以我都能预感到，按照我爸这个说法，我们父子之间这个故事会是怎么样一个结局。就是将来有一天我有了小孩，他就会戒烟，而我就会开始抽烟，就我们这个家族里就永远有且只有一个父亲在抽一根永不熄灭的香烟。可能这也是为什么管生孩子叫延续香火。当然即便有了小孩呢，我还是不会抽烟的。毕竟如果真的做了父亲，我觉得还是要比自己的父亲做得好一点。香火可以延续，香烟就不必了。谢谢大家，我是方博。谢谢唐博。大家好，我是方博。冷静一点。咱们今天是有主题的啊，聊这个生活的甲方。我发现现在人很多人都觉得特别羡慕大熊猫的生活，觉得大熊猫就是生活的甲方，是吧？每天吃饭睡觉，工作内容就是卖萌啊，跟于老师差不多，是吧？但其实大熊猫的这个工作特别不容易。前几天我去了一趟动物园，我发现整个动物园压力最大的就是大熊猫。我去那个动物园只有一只大熊猫，外边有70-80个游客围着它在那儿看。你们谁上班的时候能有70-80个领导同事在后边盯着你的屏幕？我觉得这个竹子吃的有问题吧，特别难受，我都挤不进去，全是人，我只能在那儿看一个大熊猫的简介，上面写的是每只成年大熊猫每天要吃30公斤左右的竹子。我当时看着这个，我说这是他的 KPI 吗？你知道那个熊猫吃着吃着就停了，你知道，他就这样眼神涣散的看着我们，然后看了一会儿就继续吃。我就感觉他想的是，哎呀，吃吧，还有20多公斤呢。得吃啊，不能饿着，不胖我就不萌了。你们知道动物园里的动物，我觉得它完全就只把这个当做一份普通的工作，没有动物把这个当做一份事业。你们明白事业跟工作的区别吧？就是这些动物在动物园里完全没有什么职业理想。你去问大熊猫，你为什么一直就在这儿卖萌呢？说你说我就这样，我不卖萌我还干点啥呢？是我们就祖祖辈辈就都干这个。老人跟我说稳定。你看爷爷看不出来吧，今年60了还是这么萌，越老越萌，我们这个品种就是老萌了。这建国给他改的吗？真的是这样，动物园里的猛兽就完全没有猛兽的样子。你去问狮子是吧，狮子你现在还想做百兽之王吗？你不要问我，不要问我什么百兽之王，你去问老虎。那我只想下班。你整个动物园最没有狼性的动物就是狼。我走到那个狼圈，我看到那些狼七零八落的躺在那个地上，我就说这是谁不要的狼就扔在这儿了吗？就是那个饲养员进去打扫卫生，就完全也不尊重狼在食物链里的位置，是吧？就这样走进去嘛，踩到狼也不道歉，就把这个狼尾巴这样掀起来啊，扫一扫这边，把狼放回去啊，这样扫扫这边，把这边狼搬过来放在这边，扫完这边再把狼搬回来，是吧？拿一个扫帚推着那些狼在地上到处走啊。给那个狼弄得一身灰。
我都觉得是不是没有游客的时候，那个饲养员就这样拿着狼这样扔着玩。我那天在动物园逛了一整天，逛了整整一天，我看到的最有活力最积极的一只动物就是他们扔进去喂狼的一只鸡。那只鸡刚刚被扔进去的时候，但是没有狼睁眼看他，你知道吗？没有狼睁眼，所有狼都躺在那儿啊，什么东西啊？鸡啊，新邮件吗？啊，没有，就只有一只狼这样睁开一只眼睛看了他一眼，然后那个鸡。但是狼很快就把眼睛闭上，然后继续躺着，就是啊，感觉是点了一下鸡右上角的一个叉，是吧？啊，放一放，不着急。今天这才啊，礼拜一啊，还没事，这个礼拜还有好多鸡呢。你才是礼拜一的鸡，我们礼拜五集中加班吃一下就完了。动物园里所有的动物都是这样，特别消极、懒散，完全没有活力。我想了很久，为什么？我觉得动物园就应该引入一些我们人类社会的做法，是吧？比如说像互联网行业的那种模式，就告诉那些懒散的狼，你们到了35岁是要被开除的。然后我们去野外再招聘一些刚毕业回来的狼，因为年轻的狼更有狼性，要的更少，而且他们更傻，他们还相信只要我在这个动物园好好干，将来我买车买房买羊。而且我觉得还可以引入一些比如末位淘汰制，对吧？我们就告诉所有的孔雀，你们要注意，从今天开始给我拿出求偶的劲头来，玩命的开屏去吸引游客，是吧？每周吸引游客最少的那一只，我就把它丢到狼圈里去。当然如果你活着走出来，我就开除那匹狼。而且是不是动物园晚上6点关门也太早了一点？人类社会已经996了，我们应该不应该两班倒吗？什么不是正好有夜行动物吗？晚上都出来上班啊。我觉得我们就是做这个工作，是吧？你要想到客户的前面去，用户没有需求你就主动创造需求。我们动物不努力，人类自己能意识到自己半夜想逛动物园吗？完全不一样，跟我在小时候在动物世界人与自然看到的完全不一样。我小时候在动物世界里看到的猴子特别开心，就是在树上荡来荡去自由自在，抓一个水果吃，然后自由自在荡来，就让咵被老鹰抓走，咵被老鹰抓走，就完美的一生，你知道吗？这是特别理想的一个人生轨迹，就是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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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咔死掉。但动物园里的猴子就完全不是这样，完全不是这样。我在整个动物园看到的最消极、最懒散、最没有活力的动物，就是一只大猩猩。它全程就是这个样子。我在玻璃外面看了它十几分钟，它可能发现我看它了，然后它就。太难受了，你看到一个动物这样太难受了，我怎么能这么消极？我就想了很久，我怎么样能鼓励他一下。我想了很久，我终于想到一个办法，我掏出手机给他播了一个电影叫《星球崛起》。我说你看，哎，振作起来，还是有希望的，你看人家外面的星星已经战胜人类统治地球了，加油，你可以的。我跟你说啊，我呢是一个脱口秀演员，平时啊我就是给大家讲故事，而今天看到的这些故事呢，我有机会也会讲给很多人听，到时候他们就会像我看你一样看着我。谁还不是个猩猩呢？谢谢大家，我是庞博。